腾讯视频近日在澳门举办了星光大赏，许多明星都盛装出席，星光熠熠的现场引发关注。而最尴尬的是，女星倪妮竟意外撞衫周雨彤，就连发型也几乎一模一样。只见当天两人都身穿款式类似的挂脖黑纱礼服，露出了大片白皙肌肤，头上的长发则做了波浪卷处理，相似度高达96%。不仔细看，还真的有可能会认错。相关话题迅速引发热议，引来不少网友留言惊呼：“这个场面也太尴尬了吧！”不过，虽然双方的工作室出了这么大的纰漏，让人相当傻眼，但这也让两个人展现了各自的美。而倪妮本人对于这件事似乎也并不在意，甚至在典礼结束后大方晒出与周雨彤的合照，并表示两人的默契超级好，双方的粉丝氛围也相当和平，纷纷留言大赞两人的风格都不同，但都一样是美女，而且在红毯上穿情侣装可不是谁都可以呢。